船公司跟船员、仲介三方所达成一个给付的协议。据我所知，现金给付的占满一大块的比例。如果不现金的话，那就我们就直接汇到你营业署的规定啊，船员所提供的账户。我们才刚刚完成一个2000多人的一个薪资调查啊。其实领我们营业署所规定的最低薪资啊，大概人数大概在30%-40%左右而已，其他的都超过这个数字。